欢迎来到24探案。今天的案件发生在佛罗里达州的奥兰多。萨莎·萨姆苏丁，她出生于1988年7月4日，是一位毕业于佛罗里达大学的年轻女性，目前在奥兰多一家房地产代理公司担任社交媒体经理。萨莎以她充满活力、善于交际和非常聪明而闻名，尽管人们经常低估她，将她视为一张漂亮的脸孔，但她展现出的能力远远超出了表面。与她共事的人们都赞赏她在工作中的出色表现，并喜欢她融入团队的方式。她的朋友们常说，她是个拼命工作、痛快玩乐的人，总是尽情享受每一天、每一个机会。最近，她搬进了北城大道911号的上城广场公寓。这栋公寓周围装有15个摄像头，覆盖各个角落，并且有24小时保安值班，随时保护大家的安全。2015年10月16日，那是个星期五，也是奥兰多足球赛季的最后一天。萨莎穿着一身紫色衣服，活力四射地为球队呐喊助威。球队赢了，比赛结束，她和朋友们兴奋地出去庆祝。他们来到东松街68号的阁楼夜总会，喝酒跳舞嗨到半夜。到了凌晨12点半左右，萨莎觉得差不多了，就跟朋友安东尼说他要先走。安东尼也没多想，毕竟朋友之间经常这样，分开一会儿，然后再换个酒吧或俱乐部聚聚，大家继续玩自己的，各自散开。他和安东尼还约好第二天早上一起吃早餐，可第二天萨莎没出现，连安东尼的短信也没回。安东尼起初觉得他可能是宿醉了，在家睡大觉，可几个小时过去了，还是没消息。他开始有点慌了。要知道，萨莎可是个手机不离手、社交媒体超活跃的人，这不像他的风格。东尼越想越不对劲，就联系了2个朋友，大家决定一起去他公寓看看。到了停车场，他们一眼就看到了萨莎的车，车里还有一份礼物，那是他当天要带去参加婴儿洗礼的，本该跟他一起出门的东西，现在却静静地躺在车里。他们走到345号公寓门口，使劲敲门，可里面一点动静都没有。安东尼急了，直接拨了911报警。当奥兰多警方和公寓保安那天晚上推开萨莎的家门时，眼前的景象让人毛骨悚然。门锁得好好的，没有撬开的痕迹，客厅厨房一切如常，安静的像什么都没发生过。可一走进萨莎的卧室，气氛瞬间变了。警察看到被子底下露出一撮头发，一只手无力地垂在床边。他们掀开被子，发现了萨莎·萨姆萨丁，她被人强奸并勒死，脖子上满是勒痕，脸上有被殴打的痕迹，手臂上还有挣扎留下的擦伤和防御伤。她的手腕有被绑过的痕迹，项链不见了，衬衫和胸罩被撕开，内裤也被强行扯下，腿上留下了明显的擦伤。屋子里弥漫着一股刺鼻的清洁剂味，床单上有些褪色的斑点，像是漂白剂留下的。萨莎的钱包、手机和公寓钥匙全都不翼而飞。警察发现存放清洁用品的柜子大敞着，马桶盖也被掀了起来。他们还在床边捡到一个避孕套包装纸，在马桶坐垫下擦出了一个鞋印和2个指纹。法医在尸检时称，萨莎的颈骨断裂得极为严重，她从业这么多年都没见过这样的伤势。警方推测，凶手可能用清洁剂清理现场，想毁掉证据，可那股气味和床单上的斑点反而暴露了他的行踪。马桶盖被掀开，鞋印、指纹，这些细节就像拼图一样，慢慢拼凑出凶手的影子。而那个避孕套包装纸和 DNA 证据更是案件的关键线索。根据统计，美国每年有超过30万起入室犯罪，其中不少都伴随着暴力侵害，而像萨莎这样独自生活的女性往往更容易成为目标。在那个清晨，斯蒂芬·杜克斯伯里在大楼当保安已有5个月，
他注意到萨莎回家，但告诉警察他并没有允许他进入，因为他没有携带身份证或大楼钥匙。萨莎靠着另一位住户的帮助，才得以进入。之后，斯蒂芬前去大楼内寻找他，最终在他公寓门口看到他正在输入密码，但门却始终无法打开。萨莎询问是否能陪他一起去车里找钥匙，然而当他们走到室外时，他突然记起了密码并匆忙跑回公寓。当斯蒂芬再次回到公寓门口时，萨莎却已经不见了。后来他在大楼内再次看到萨莎，这次他身边多了一个陌生男人。警方立即展开调查，特别关注这位神秘男子的身份，并追查萨莎当晚的行踪。从朋友的阁楼夜总会到他的公寓，大约半小时的步行路程。当晚镇上人流如织，警方在多个监控录像中发现了萨莎的身影。她身穿白色牛仔裤和紫色上衣。另一段监控视频显示，她与两人一同走动。警方发布了这些监控录像，希望引起公众关注并寻求线索。果然，有2位女性出来说，她们当晚在市中心遇到了萨莎，见她醉醺醺的样子，身上没有身份证和手机。然而在红绿灯停车时，萨莎突然冲出车外，指着上城公寓，这让2位女性感到不安。她们留在楼下等待确认萨莎能安全进入。斯蒂芬作为保安则明确表示，没有身份证或住户证明无法放行。事后警方认为这些证词相互印证，但仍需进一步调查公寓内的监控录像和其他目击证人。萨莎的 iPad 在她的公寓被找到，与她的 iPhone 共享数据。警方发现其中一条短信是发给她前男友本的，他当时正计划与她会面，但他在凌晨5点12分后便没有再回应消息。本配合警方主动提供了 DNA 样本，并有确凿的不在场证明，因此被排除了嫌疑。警方接着调查了与萨莎有过2年感情历史的泰勒，他坚称仍与她保持联系。他当晚正在酒吧工作，有多人证实他的证言。DNA 测试也进一步证明他的清白。这一案件仍在警方持续调查中，他们努力从各个角度梳理出萨莎消失前的最后动向和可能的目击情况。就在萨莎被发现去世的几天后，她的家人为她举行了一场私人葬礼。这场仪式特别感人，葬礼融合了印度教、伊斯兰教和基督教的习俗。他的一位同事回忆说，他一直知道萨莎很受欢迎，大家都喜欢她，但直到葬礼那天，看到那么多人来送别，他才意识到萨莎竟然影响了这么多人的生活。与此同时，警方拿到了一份关键证据，上城广场的闭路电视录像。这份录像之前一直保存在场外，直到现在才送到警方手中。他们立刻开始仔细检查。凌晨1点46分的监控录像显示，萨莎进入了大楼，身后跟着一个陌生男子，他迈上楼梯。而后大约20分钟后的凌晨2点06分，另一位目击者看到他匆忙地爬上更多的楼梯，而大楼的保安斯蒂芬则紧随其后。斯蒂芬事后向警方解释说，他陪同萨莎下到1楼停车场，帮他确认车钥匙是否留在车内。然而萨莎突然记起密码后，2人一同返回大楼。警方试图查找跟随萨莎的陌生男子，但其他监控录像中却再未出现他的身影。调查人员在媒体上发布呼吁，寻求凌晨1点46分后见过萨莎或其他大楼附近人员的线索，但无果。警方反复检查录像，直至他们发现了一个重要细节。早上6点30分的一段录像显示，保安斯蒂芬·杜克斯伯里从2楼走出，手提2个垃圾袋。他将垃圾袋扔进自己的车后，于6点38分回到大楼。斯蒂芬声称他的夜班已于早上6点结束，但他直到6点39分才离开。警方开始怀疑，倒垃圾真的是保安的职责吗？经调查发现，这并非他的工作职责。侦探们仔细一看，认出了那2个垃圾袋，
竟然是从萨莎的公寓里拿出来的。警方立刻申请了对斯蒂芬家的搜查令，还要求他接受测谎测试。测谎时，警方问他：“你有没有进过萨莎的公寓？”他说没有，可测谎仪显示他在撒谎。接着，警方问：“你知不知道萨莎是怎么死的？是不是被毒死的？”他说不知道。被刺死的吗？也不知道。被掐死的吗？还是不知道。可当这个问题重复时，他的反应变了，心率飙升。测谎仪显示他在说谎。萨莎被勒死的信息，警方根本没公开，斯蒂芬不可能知道。虽然测谎结果不能直接用在法庭上，但这给了警方更多理由去查他。在斯蒂芬家里，侦探们发现了一双鞋，鞋底花纹和萨莎公寓里的脚印一模一样。后来卫生间马桶坐下的指纹也被证实是他的，萨莎胸口的 DNA 也指向了他。警方还查了他的手机记录，发现了一些让人毛骨悚然的搜索。他在凌晨5点左右搜索了如何快速破解键盘锁，而萨莎公寓的门锁正是这种类型。那时距离萨莎最后出现在监控里已经过了快3个小时。就在几分钟后，萨莎给前男友本发了条消息，只写了本1个字，更别提斯蒂芬手臂上的咬痕和抓痕了。这些细节都指向了一场激烈的挣扎。警方认为，那天早上，当他看到萨莎回家时，他将其视为一个扭曲的机会。他们推测，他潜入了他的公寓，对他实施了残忍的性侵犯与袭击，最终将他残忍杀害。作案后，他试图用他自己的清洁用品清理现场，以抹除任何可能留下的 DNA 痕迹。然而这一切并未止步于此。警方推测，他还带走了一些可能成为关键证据的物品，并将它们藏匿至自己的车辆中，随后在某个隐蔽的地点进行了处理，试图彻底毁灭所有与犯罪相关的线索。在萨莎的谋杀案审判中，检察官威廉·杰伊向法庭展示了令人震惊的证据：萨莎的头部、臀部和手臂遭受了严重伤害，而 DNA 证据直接指向了被告杜克斯伯里。威廉·杰伊毫不留情地驳斥了辩方称萨莎可能死于男友粗暴性行为的说法，强调这是一起蓄意谋杀。佛罗里达州司法部的 DNA 专家埃德加·佩雷斯进一步验证了这一说法，这一证据成了定案的关键。审判的最后阶段，萨莎的母亲塔拉站在法官面前，泪水与愤怒交织在她的眼眸中，她的声音颤抖，却依然坚定不移。她深深吸了一口气，努力压制内心的悲痛，随后缓缓开口。她告诉法官，她再也无法与自己的女儿萨莎共进最后一顿晚餐。那个曾经温暖而平凡的日常，如今成了遥不可及的奢望。她的丈夫也永远失去了牵着女儿的手，陪她走上婚礼红毯的机会。每一次参加婚礼，看到新人与亲人相拥的幸福画面，她都会忍不住想，如果萨莎还在，这一切本该属于他们的家庭。然而这样的温馨时刻，他们永远无法再拥有。她的声音中带着无法掩饰的痛楚，那不仅是失去至亲的悲痛，更是命运带来的无情剥夺。她希望法庭能听见她的控诉，看到他们家破碎的现实。塔拉·萨姆萨丁曾是一名急诊室护士，她坦言女儿遇害后，她无法继续工作，因为面对强奸受害者时，她的心会一次次被撕裂。经过奥兰治选法院6天激烈的庭审和半天紧张的陪审团审议，最终裁决尘埃落定。2017年11月21日，陪审团一致裁定杜克斯伯里所有罪名成立，他因谋杀萨莎·萨姆萨丁被判处2项终身监禁，不得假释。此外，还因入室盗窃罪被额外判处15年监禁。这一判决看似为正义伸张画上了句号，但对于萨莎的家人而言，这远远无法填补他们失去挚爱的深痛裂痕。面对无法挽回的悲剧，
萨莎的父母肯和塔拉·萨姆苏丁将无尽的哀痛转化为推动社会改变的动力。他们与奥兰治县警长办公室密切合作，投身于帮助其他受害者家属走出创伤的工作，希望能为更多家庭点燃一丝希望。同时，他们对萨莎生前居住的上城广场公寓以及雇佣杜克斯伯里的保安公司提起诉讼，指控公寓管理方未能履行保障住户安全的责任。调查显示，萨莎公寓门锁存在严重缺陷，这一致命漏洞是杜克斯伯里能够轻易闯入并实施犯罪的关键因素。萨莎·萨姆苏丁的故事让人心碎，她是一个充满活力、前途无量的年轻女子，却在一夜之间被残忍夺去生命。她的家人一边缅怀她，一边用行动呼吁改变，希望这样的悲剧不再重演。这不仅是一个案件，更是一个关于爱、失去和坚持的沉重故事。这起案件提醒我们，即使身处所谓安全的环境，危险也可能悄然逼近。好啦，今天的案件就讲到这里啦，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我们下期再见了。